文乐牵老婆逛大街。王唐云小腹微土真的有了。南京余文乐月初在澳洲与妻子王唐云闪电结婚之后，两人恩爱足迹遍及港台两地。24日余文乐又被香港媒体拍到与王唐云一起现身香港中环街头，余文乐穿着简单休闲风格，王唐云则穿着长版毛衣搭配平底鞋。两人全程手牵手，不时交头接耳谈笑。随后余文乐与王唐云又转往中环摩天轮附近的户外嘉年华会场，与大批朋友会合后继续玩乐。余文乐当晚还因为打游戏而获得不少可爱公仔，特地拍照放在 IG 上炫耀。跟拍的香港媒体也发现，即使王唐云穿着刻意宽松，还是可以看出小腹微凸，也因此被怀疑之前两人被传奉子成婚很有可能是真的。